有财无库该怎么补救？身边很多朋友都有有财无库的情况，几乎都是辛苦赚了钱，最后却存不住，还有更惨的是，案子谈不成，股市也赔钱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免找大师，免花大钱，简单靠自己就能做到的补财库秘诀，那就是去大庙找财神一。白白要准备哪五种水果？二，正确的白白流程。三，如果求不到圣杯该怎么办？初一、十五记得拜财神，在你居住的地区一定有掌管财运的神明，例如玄坛元帅赵公明、关圣帝君、虎爷公、福德正神、土地公等。而每逢初一、十五是我们感谢神明、祈求神明的特殊日子，所以每到这个时候，我们就要去离家最近的财神庙，有供奉财神的大庙即可，备鲜花、素果、五果，招礼来正旺。台语：一、香蕉招；二、李子李；三、李子来；四、甘蔗正；五、凤梨旺。到达大庙，首先洗净水果并摆放整齐，再到功德箱投入三份金纸的金额，取三份金纸，后面会说明三份的原因。金纸与鲜花素果摆放整齐之后，按各庙的流程规定点香。白白在主神殿敬拜时要说自己的姓名、出生年月日、农历、住家地址以及所谓何事，记得告知白白完会直角请示。插完主炉的香之后，再继续照流程。白白完成后暂歇三横线五分钟，等神明调你的资料，再点三炷香于主殿向财神敬拜。同样要禀报姓名、出生年月日、住家地址，说明哪一方面的财运需要加强，一定要说清楚，例如投资股票、工作上业务，尽量详细说明。拜拜后直角向神明请示，若有圣杯即可完成，如没有圣杯则要许愿，许完后再请示神明，直到有圣杯为止。打个比方，请财神爷相助，让这个月业绩达到20万，达到就捐 20% 做公益斜线，或吃素三个月，自行斟酌可以达成的还愿。万一一直求不到圣杯，你就诚心请示，可否赐签师一手指示，一样直角，有圣杯即可抽签师，抽出的签必须请示神明是否是20签。如果是，同样要请神明给你连三个圣杯抽出的签师，再按指示解签，是福是祸。后续该怎么做？该如何调整自己的心态？签师是个很棒的指引哦。求神拜佛的大前提是有耐心与恒心，多做善事，多发善心，多说善言，照着做，回馈结果会超乎想象，信不信一试便知。前面提到准备三份金纸，其实是一种秘法，一样是求财神明为什么会特别注意到你。举个例子，你坐计程车付三份车资，司机大哥会不会特别注意并且记住你？同样的道理，被记住之后获得神明关爱的几率大大提升。